6月5日，美南小记者培训班第一班开课了。15个小朋友穿上了特定的小记者马甲，戴上小记者证，模样活泼又可爱。经过2个多月的精心筹备，小记者培训班在星期天举行了隆重的开学典礼。美南传媒董事长李卫华先生在开学典礼致辞，李董事长希望孩子们在小记者培训班的培训后，在成长的道路上可以做到以下5点： Healthy Ambition Action Timing Series。他也祝孩子们在美南小记者培训班快乐的学习。3位金盘老师新建老师、王杰老师、盖军老师与学生和家长们见了面，并开始了他们的第一节课程。